机老师跳舞脱水后又自动进水，洗好的衣服还打成一团，这是离合器转换不到位。把洗衣机倒过来，找到洗衣机离合器转换拉杆，把它调弯到20度，让牵引器拉得更开，衣服就不会打结撞桶了。修好试机。洗衣机一边进水一边排水，维修师傅最不想告诉你的小秘密。放倒洗衣机，拿掉盖板，拧开排水组件，并取出排水组件，看下堵在里面的是什么。电源是插好的，但洗衣机不通电怎么办？维修师傅不告诉你的小秘密。拿掉顶盖，找到这个保险丝，通常是保险丝老化导致不通电，更换一个新的即可，这样洗衣机不通电的问题就解决啦。洗衣机不通电，拔掉电源，打开上盖，找到这个保险，更换一个新的，这样就修好了。教大家拆洗一款比较简单的洗衣机。第一步，先将顶盖4颗螺丝拆下，然后打开顶盖。第二步，拧出螺丝，取下外筒框圈。第三步，拧出底盘螺丝，取出底盘。第四步，用右脚扳手拧出内筒底部4颗螺丝，取出内筒。内筒拿到洗手间认真清洗，然后清洗外筒。组装回去的步骤：第一步，先装内筒，上紧底部4颗螺丝。第二步，装底盘拧紧螺丝。第三步，装外筒框圈。最后装好顶盖，大功告成。家电清洗有任何问题，关注我私信1对1解答。喂，师傅，我家洗衣机一直在进水，水都满了，也不开始洗，旁边还一直在排水。洗衣机一直进水不洗涤，拔掉电源，打开后盖，是这个压力管脱落了，我们把它接回去，开启脱水模式，排干净压力管里的水，这样就修好了。洗衣机老是跳舞，内筒还一边高一边低。首先拔掉电源，打开上盖，注意保护好两边的水管电线。是这4个平衡吊杠失衡了，1提2落3拉出，更换新的即可。洗衣机不洗涤还出现1、2报警声，打开上盖，这里是门开关，用砂纸打磨几下，这样就可以正常洗涤啦。洗衣机到达预定水位不洗涤还一边进水一边排水。首先拔掉电源，打开盖板，是这个压力管脱落了，我们把它接上，开启脱水模式，把压力管里的水排出来，这样就可以正常洗涤啦。家里纱窗太脏了，教你一招，纱窗不用拆下来，立马干净如新。盆里加入洗衣粉、花露水和白醋，倒入温水稀释，装进喷壶，喷在纱窗上，污渍自动往下流，然后抹布反复擦几遍，太脏了。最后擦完和新买的一样，记得点赞关注哟。